近些来这地方是罗活龙树坝，蒲城人说这是蒲城街，城县人说这是城县街。罗神父中说，是谁之神，名曰付费，仿佛昔日青云之蔽月，飘摇昔日流风之回雪。仓颉造字，河图罗氏。有人说在南罗河，有人说在北罗河。神话传说本来就不存在的东西，争来争去有啥意思？今天来这地方是北罗河，源头在陕北定边县，在潼关三河口汇入渭河。龙树坝这地方有小湖口之称，这里免费不要门票，路边也没修围墙，来了可以随便看。龙树坝建于1935年。位置在汉代的龙首渠渠首，龙首渠是罗河的灌溉工程，汉武帝时期开凿，历朝历代都有维护。龙首渠是中国历史上第一条地下水渠，渠道要经过这里的商岩山。古代劳动人民发明了井渠法，使龙首渠从地下穿过了7里宽的商岩山，灌溉蒲城大理一带农田。据说修渠时在地下挖出龙骨，所以这地方叫龙首渠。古代人相信有龙的存在，有水的地方都有龙王，这是现在的罗会渠，关中八会之一。1933年动工，1950年通水，灌溉面积75万亩。有时间可以带娃来这地方，免费景色好，还能学历史知识，享风阳自由。